沙明星慈善夜将在9月9日举行，群星助阵。本届慈善夜筹集的善款将用于为爱加速思源巴沙自治区救护车项目。张子怡、范冰冰、赵丽颖、吴秀波、李冰冰、杨幂、伦涵、张艺兴、高云翔、林心如、霍建华、李小璐、贾乃亮、张若昀、唐艺昕、倪妮、井柏然、蔡依林、陈学冬、陈妍希、刘嘉玲、宋茜、吴尊、任嘉伦、张韶涵、苏芒、杨烁、杨旭文、李艺彤、张云龙、乔欣、谢依霖、郭碧婷等明星，为公益前行做为慈善晚宴的重要环节，数十位明星走上红毯，熠熠星光拉开了15周年巴沙明星慈善夜的大幕。不仅有花旦小生盛装闪耀红毯谋杀菲林，更是有多对明星情侣夫妇合体亮相狂撒狗粮，还有明星好友隔空喊话，让红毯热闹非凡。既然是明星慈善夜，爱心助拍才是明星正经事。助拍环节，郭德纲、微博和冯小刚的双刚组合一起助拍，顺利的将拍品拍得了400多万善款。而郭德纲更是现场豪气宣布，代表德云社捐赠了4对车队，价值28万。各位明星除了表演，也纷纷献出了自己的爱心。赵丽颖、黄晓明夫妇、张靓颖、张若昀、唐艺昕等明星都当场捐出一对车队以表爱心。因工作未能到场的王俊凯也特意录制 VCR 捐出一对车队。与巴沙慈善基金合作开设真心英雄基金的黄晓明也当场表示，拿出100万投入到真心英雄基金中，以帮助那些见义勇